心掉了。哎 ，Hello， 圣诞题，没错没错，因为背面不能设计，所以呢，很想说，我那个香港雄狮少女要打在哪里？对，我本来是想，我已经决定好了，就是我要把香港雄狮美少女这个印在后面，结果背面原来是不能设计的哦。虽然我要重新再想，我虽然是想说，那我前面那香港雄狮美少女这样太怪了，太奇怪了，所以我不要这样。草莓好吃，跟草莓吃吃东西啊，这种吗？非常有藝術氣質的朋友，例如 Never Lucky， 對，對 ，Hello 威如 ，Hello Jason Mars，Jason Lu， 勋哥 ，Hello 風仔 ，Hello 小勋。嗨，乖乖。所以我在想，我在思考。Hello KSK， 所以我在想，到底要怎么放？系呀，快俾意见我睇下，你要唔要 send 过嗰啲咧？你要唔要画个我，跟住我自己咧就将佢咧交上去啦，跟住就印你画嘅我喺度啦，跟住香港手就唔需要攞住牌。咁我就咩都唔使谂啦，跟住直接 send 个 AI 图俾我，哇吼，不行啊 ！Hello 白 ，Hello 朱红亮 ，Hello 坤坤，对啊，小勋都要合唱会啦 ！Long Beach，Long Beach，Young Blood， 是我你，是我你，我的眼泪 ，Hello 星期一孩子生气气。合照会碰没关系啊，随便摆啊，都不知道是坐还是站的。如果现在我先想好站的，那到时候是坐怎么办？然后如果想好是坐的，那到时候是站的那怎么办？对啊，那就到时再说啦，到时候再说啊。预告照美的宝，谢谢，我会觉得好看的。可是那天呢，其实我的眉毛画的非常非常无敌的粗，所以呢。真的很谢谢公司的姐姐帮我们，不是帮我们，是帮我，是帮我把我的眉毛就是弄得正常一点。谢谢，干嘛
最開鏡，因為我好眼瞓啊，好想瞓覺。如果唔係我，如果依家唔開啊，諗我陣間佢瞓咗，直接瞓咗。发明，对，是他们的发明，我是借用的，所以谢谢帮我发明响笛的这三个字的大家。Hello， 星仔，好久不见，如何？如何啊？最近过得好吗？有没有被欺负？应该是没有啦，应该蛮开心的吧，对不对？没有故意不开灯，是有开，只是我今天的这个灯是比较 blue 一点的灯，懂吗 ？blue 一点。OK， 忧郁一点的灯，所以就是这样，就这样吧。是不够亮吗？还是还行？啊，好饱。对，哇哇，你看我那个，哦，救我！等我。小薰的告白气球，行啦。哎，你要不要提给我意见？那我想不到到底要设计什么。哎呀，我背面呢？可是我真的非常非常想要香港手指美少女这四个字。I want you right next to me. I want you to be my green tea in the morning. Be my sugar, honey. You're just so great. I wonder, girl, I wonder why you love me. It's so lovely. Can't complain. One day I'll give you my name. I'm going to turn my light on. Turn the light on. That can open. Long open. Be my green tea in the morning. Be my sugar, honey.Just so great, I wonder, girl, I wonder why you love me. It's so lovely, can't complain. One day I'll give you my name if you're down. If you're down. I can't describe the feeling you gave me. Sing now. Blew me away and I carry that every day. My sunshine and my moon.Hello, Du. Hello, William. 谢谢 Kiss the Love， 谢谢。还有谁？风仔的金话筒，还有小新的吉他。Here we go again, another verse about how you got me feeling it. I'm feeling very many different types of ways. I just gotta say, I just wanna see you every second of every day. If that's okay, then let you know. Yes, I got a flow, they can make us go and flow. 30,000, we won't ever hit below. You a queen and the world is yours to hold.开心耶，喜欢我的那个照片，我超喜欢，我也超喜欢。Baby, you got me. Tell me how you feel. 我好喜欢哦。Promise we'll find. 哎，人哥唱歌给我听，你应该可以吧？这首歌，这个歌叫做 Green Tea and Honey。Want you to go, want you to be my green tea in the morning, be my sugar, honey. You're just so great. I wonder, girl, I wonder why you love me.So lovely, can't complain. One day I'll give you my name if you're down. If you're down, be my green tea in the morning.
sugar, honey, you're just so great. I wonder, girl, I wonder why you love me. It's so lovely, can't complain. One day I'll give you my name if you're down. If you're down. Hi, Mio. This song is called Green Tea. Green Tea and Honey. 这是绿茶跟蜜糖，超好听。好痒哦，人中好痒。Girl, you don't know. Nah, what you do to me when I see that crinkle on your nose? I wonder if you're fluently just doing you. 玩笑，你也要唱歌给我听，是不是？I want you right next to me. I want you to be my green tea in the morning. Be my sugar, honey. You're just so great. I wonder, girl, I wonder why you love me. It's so lovely, can't complain. One day I'll give you my name. Hello, 邦伟，推荐给大家这首歌。推荐给大家这首歌。My green tea in the morning. Be my sugar, honey. So great, I wonder, girl, I wonder why you love me. It's so lovely, can't complain. One day I'll give you my name if you're down. 哎，要修呢。Sugar, honey, you're just so great. I wonder, girl, I wonder why you love me. It's so lovely, can't complain. One day I'll give you my name if you're down. Hi, Kevin. I can't describe the feeling you gave when you blew me away, and I carry that every day. My sunshine and my moon, you're all I wanna do. Every night until we do. This little moment that we've got, you make me feel like something I'm not. Green tea and honey, babe, so warm and sweet. You're all I need, just you and me. I said, now here we go again. Another verse about how you got me feeling it. I'm feeling very many different types of ways. I just gotta say, I just wanna see you every second of every day. If that's okay, then let me know. Yes, I got a flow that can make us go and float. 30,000, we won't ever hit below. You a queen and the world is yours to hold. Yeah. Baby, I got you. And baby, you got me. Tell me how you feeling. Just keep it real. Promise we'll find peace. Your smile, it got me. Got me lost like your eyes. Baby, I just want you. Want you to go. Want you to be my green tea in the morning. Be my sugar, honey. You're just so great. I wonder, girl, I wonder why you love me. It's so lovely, can't complain. One day I'll give you my name if you're down. If you're down. Be my green tea in the morning. Be my sugar, honey. You're just so great. I wonder, girl, I wonder why you love me. It's so lovely, can't complain. One day I'll give you my name if you're down. If you're down. Yeah. Yeah. My green tea and my honey. Yeah. 要求谢谢 Darin 的星梦应援棒，然后 Hello 大家，不好意思，刚刚在唱歌。Hello Case， 谢谢 Case 的星梦应援棒，还有杜的掌声鼓励。Hello 明晶 ，Hello Kelvin Rain，Hello 谢谢切的 Love， 多谢 Never Lucky 的过来听我直播。然后 Hello 谢谢 L 的玫瑰 ，Hello 奶奶。然后，哎呀，麦巴郎，我想不到啦！哎呦，我在想说，我找那个照片给你们看，因为我超喜欢这张照片。等我一下哦，就想说要不要
就是反正衣服是黑色的，然后就用这个照片，这张照片，香港首席美术女，跟印张相喺度 ，Oh my god， 不行，不要不要不要，哎呀，我想不到那个圣诞贴要怎么用呢，烦死了，想想想想想，一个月还没有想到，哎呦，像我那个合照会一样想超久，没想到，烦死了。谢谢冠伟的 love， 谢谢贤仔的告白气球，谢谢叶儿的大声说爱你，好久不见。然后，我也超喜欢这张照片，所以我就想说要不要用那个，然后香港小子美少女啊，太怂了吧啊，怎么办？哦哟喂，我想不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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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也想不到。酷哦，那张照片超好看，对不对？谢谢五一的告白气球，我们需要多一点 idea， 对，啊，不然我就直接叉叉一一，这边叉叉一一，二十一，二十二，还是二十二岁的。第一期开播啦，还不来看直播的你，笨笨 ！Hello， 张先生，你好。嗨，落日与笑笑，落日与笑笑 ，Walker 可不是我，你的座布不是我，可恶！没差。小叶的仙女棒，谢谢小叶的仙女棒。我平常不会看的，我只是别人传给我的看的。仙女说过的仙女说过的爱情，好像圣诞节可以破四万，可以。行啊，你没乱说话，哎，你不会乱说话啊，五一蛮理性的，是人生嘛，人生嘛。我知道婉雄自己做的那张图，不知道。看一下练舞跟练团，哪个比较累？练舞比较累。练舞比较累啊，最喜欢练团。你要我练十个小时，我都给你练，是真的。香港小子美少女，然后啊，我想到了，
想到了，就是等我，我想到的一个就是那个叉叉 II， 就是21岁的，这是一个背景，然后在后面是斜斜的，斜斜的这样子，然后破墨，然后中间的五字像个手指笔，像这样，会不会很？可是蛮有设计感，可是又不会很乱的感觉。设计前面，因为后面有别的东西这样子。就那个叉叉都是破墨啊，那个是一个背景，那是背景的东西。太丑了啦！听讲如果我挂住也不见得穷的话，佢会痴线，所以我唯有讲，好挂住你啊！除咗 Matthew 之外，都好挂住你啊！
我要。L 是谁？你是新来的粉丝，你好 L， 我是 D。OK， 弟弟。对，我要用这个。他挂起那夜的，他挂起 Never Let Go， 所以他改名字了。还有 Andy， 还有齐木，齐木一心，可以摸一下手。Wake me up before you go go。对啊，就想说，改名字了。怎么改名字了？加点勇气的真情告白，来呀呀嘞！个个都可以挂，就系唔可以挂 NL。我最近开到个灵灯泡，我想同大家分享。我最近看到一个贴文，觉得很有趣，想要跟大家分享，在香港讨论区看到。Hello 凡，谢谢你来扣直播。然后谢谢永泉的真情告白，谢谢永泉的麦克风。然后那个贴文就是这样子的，就是说有一个人发文的人，他找不到他的球鞋，踢足球的球鞋。谢谢永泉的灵儿宝宝要乖乖，谢谢永泉的真情告白耶，谢谢永泉的搓搓泥。对，就是那个人找不到他的球鞋，然后他的发文就发现那个球鞋啊就在一个公车站的站顶上面，就是公车站下面不是站人嘛，然后下面会有一个顶这样子，然后那个球鞋就在那个顶上面，然后他就拍了张照放了在网络上面，真是笑死。然后呢有一个很好心的人就在晚上就帮他捡了那个鞋子，然后把它放在地上，然后就说：“哎，发文的那个的人，你记得要去拿，我帮你捡回来了。”然后就有人就说：“我就说哇，我刚刚你爬上去，身手很敏捷。”然后说：“哇，刚刚看到你耶，哈哈，这原来是你哦，就是。”然后觉得超级好笑的。结果那个发文的人一直没有回那个贴文，然后隔天他去找鞋子的时候，就是拍了个照，然后骂了一个脏话，因为那个鞋子都已经不在地上了，都已经被其他人捡走了，然后他就气死了，他说然后别人就说哈哈哈哈，真的是笑死了，这样，那他没办法上去啊，上不去啊。哎 ，Neverki， 给我一点意见，他告诉我怎么写的就干好不？这有个没写，对。永晨要去看妈妈，要带东西给妈妈吃吗？最近对天气变冷，要不要带点热汤什么的？打完我先来，你喺呢度？香港手作美食类，对啊，我真的要写，我再想想香港手作美食类。因为如果我不写的话，好像很没有我的特色，因为我在香港嘛，是从香港出生，然后我看到我的那个照片，就是官方账号发的照片里面，就是有人说哦，我现在才知道原来他是来自香港这样子，我说哦，怎么可以这样子？所以我一定要写香港这两个字。对啊，浣熊傻眼哎，傻眼，就是我要公审他，公审他，在我直播间公审他。啊，没有来看我直播是不是？气死我了！等我一下，那谁呀？郑哲，你好，郑哲先生，我是来自香港的，你好，希望你喜欢我这个港妹 ，OK OK。
会不认识，没有啦，我不会去公审，这是我只是在直播间里面说而已。今天才知道原来是来自香港，谁按赞我看？嗯，这 Lucy 还按赞 ，Lucy 气死我了。他应该是新粉啊，不怪你，不怪你哈。然后。你知道吗？通常鼓手的话会被挡住，所以我希望下一次有，就是表演的时候不要被挡住。对对对，哎，大家观众们真的不要去公审，不要去公审。我的公审的意思只是在直播间里面说这个事情而已，所以大家千万不要去做什么。对，我在开玩笑而已，所以大家想就是不要那个。你们懂的，虽然我还没说，所以可是你们应该是懂的。原来你是来自香港，难怪你会讲广东话，我以为是你本来懂得讲广东话耶。要求我是来自香港啊，你打 Rin 还有 NL 还在那边。谢谢勇哥多推荐一下。看看刚刚去踩点很酷哦。台语说他的部分，你说呢？要求的那种。哎，我最近学到一个新的字，你们要听吗？可是这字不好，对，这个字不太好。你懂了，那你们形容一下啊，婉熊，你懂，你懂，我最近学到的，不要问我为什么我学到，嘿，对对对，人格没错没错。我是不是很地道、哦、平常用不到。
给了一个隐形，学了高级词汇。管我。给我意见好不好？那个圣诞节 ，Never Lucky， 得抛，得鸡精，得鸡精 ，Public Toilet， 你全家都 Public Toilet 啦，我 Public Toilet 人哋。是知道呢，不知道。我在想说，就是我现在是一个简单版，还是我现在马上做一个？确定了，我在这里做的话，我会一直滑手机哦。转吧转吧，七彩霓虹灯，黄色、绿色、红色，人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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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七下。我真的很会接话，哈哈哈。新绘图 ，OK OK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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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ice。我想想，萨里基罗，好近。有没有直接可以打文字的？Photoshop。啊，自己写，想说什么直接打你，什么直接打？什么音乐？也好奇，在三十号就要搞的。比如说大家都跟我说顶你的肺，然后我就说我的肺好痛，这样我在这里写我的肺好痛哦，这样
这不是脏话，已经不是脏话了，已经是像那种台湾的什么呢？台湾的要求那种 feel。谢谢小叶的真情告白。tries to ruin all of it. 要拍广告，拍什么广告？设计你在听什么？阿华到底有没有在看我直播？其实我有想过要不要，就是付钱请别人帮我设计就好，我就是。Netflix 有没有那个账户给我，然后我会钱给你，你帮我花好不好？没有没有，阿华没有，今年没有。啊、可是、啊、可是你是成员还是我是成员啊？要求在。
to talk. People make the physical things define what's within. And I've been there before, but that life's a bore so full of the superficial. Take you to every party, cause all you wanted to do was take.
有啊 ，deadline 有。Although it hurts, I'll be the first to say that I was wrong. Oh, I know I'm probably much too late to try and apologize for my mistakes, but I just want you to know. Hold your hand, give you all his hours when he has the chance. Take you to every party, 'cause I remember how much you love to dance. Do all the things I should have done when I was your man. 这是你请胡老师进行一个。I'm so fancy you. Oh, ha! 笑，谂住下年圣诞份送份礼物俾你啊！下年唔下年啦，今年啦，好唔好啊？呀，不提那个。你哋唔好一路睇，唔好一路睇我直播，一路唔知做紧啲手喺度忙，唔知忙紧啲咩。忙一下子。I know you're somewhere out there, somewhere far away. 我是说实话，真的，我之前其实我一直人哥跟婉雄，其实我以前我一直超级超级喜欢唱歌，我一直很喜欢。我知道今年还是去年，我忘记。反正我一直很在意自己的口音，很在意台湾人都没有在听英文歌这件事情，我很在意很多事情，然后这我都变成我不喜欢唱歌，对，然后最近就是其实大家给我很多动力，而且也有大家跟我说很喜欢听我唱歌，所以我都比较敢唱歌。This freedom when you're such a good to everything. We are golden. Hello, 点和，好久不见。He just want to play with you. All little bad and coy. Feel all shy.这首歌超好听，推荐你们 Lucy 的 Lucy 的 Lucy， 就是你们打 L U C Y 韩国的 L U C Y Korean Band 就有。要不要？唱这个，可是我不太会唱，因为我没有听过。圣诞节呢？I just want you all my own, more than you could ever know. Make my wish come true. All I want for Christmas.
just one thing I need, and I 突然 I don't need to hang my stocking there upon the fireplace. Santa Claus will make me happy with a toy on Christmas Day. I just want you. 我真的不会唱这首歌。I won't even wish for snow. I'm just gonna keep on waiting underneath the mistletoe. 哦，这真笑，我好想笑。Oh, the night, the light is shining so brightly everywhere. 等一下，我在尖叫，这太圣诞了，你知道吗？达人是26号生日。哦，那这样，我忍不住了，我真的很像那，我知道 PewDiePie 吗？我好像 PewDiePie。Please, baby, to me, yeah, yeah, yeah. Oh, I want another Christmas. Woohoo!There is love in my basketball. I just wanna see my baby standing right outside my door. Oh, I just want you for my own. All you will ever know. Make my wish come true. Oh, baby. All I want for Christmas is you. 这是 PewDiePie 的感觉，你知道吗？他不是唱《越多的越被你保护》。Baby， 真的快乐。好，我跟着他唱了，不然我真是疯掉了。这首歌很好发挥，发挥黑灰化灰飞飞飞。Just one thing I need. I don't care about the present underneath the Christmas tree. I just want you for my own. 今年送你一杯红。一首歌是 Santa Baby， 不是 Santa Can't You Hear Me？ 啊啦啦啦啦啦啦，对 ，Britney Spears 的，超好听，给你们听。他的嘴巴太 ，Britney Spears 的嘴巴 ，Oh yeah yeah yeah。Last night I took a walk in the snow. Couples holding hands, places to go. Seems like everyone but me is in love. Santa, can you hear me? I start my letter that I sealed with a kiss. I sign it off and just say this. I know exactly what I want this year. Santa, can you hear me? I want my baby, baby.
要修。什么歌啊？他点的什么歌 ？It's alright, it's okay, so much better without you. It's the most beautiful time of the year. Lights fill the streets, spreading so much cheer. I should be playing in the winter snow, but I'ma be under the mistletoe. I don't wanna miss out on the holiday.But I can't stop staring at your face. I should be playing in the winter snow, but I'm a man and I'm a mistletoe. Baby, take my hand. I want you to be my husband. Kiss you, my Iron Man, and I love you 3,000. Baby, take a chance, 'cause I want this to be something straight out of a Hollywood movie.Standing there in your hot outerwear, and all I can think is, where is the ring? 'Cause I know you wanna ask, scared the moment will pass. I can see it in your eyes, just take me by surprise. And all my friends, they tell me they see. Well, now with the planning to get on.But I want it to be out of the blue. So make sure I have no clue when you ask. Baby, take my hand. I want you to be my husband. 'Cause you're my Iron Man. And I love you 3,000. Baby, take a chance. 'Cause I want this to be something straight out.Having dinner, and baby, you're my winner. I see the way you smile. You're thinking about the eye. You reach in your pocket. Emotions unlocking. And before you could ask, I answer too fast. And all my friends, they tell me they see you're planning to get on one.'Cause you're my Iron Man, and I love you 3,000. Baby, take a chance, 'cause I want this to be something straight out of a Hollywood movie, baby. No spoilers, please. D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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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a. No spoilers, please.No spoilers, please.
know you've been asking me long. Although it's not your favorite song, don't wanna be the wind. There's nothing left to say. And I'm hoping you.圣诞节歌啊，不要听这个好了。动。孤单的歌令我失神，迷惑了斗争，只得一片黑暗。常逼近，喧哗声中通通快乐泡影，未看穿命运。我最近想要买八八给你们看，好不好？叫我很忙，这街上人潮全然是你漂亮晚妆，孤单抹去烦恼不见，愿同途仰望。我买咗啦，我家人送我一个钱包。哎，我一直都很有气质，好不好？任你安躺，悠长岁月带着你闯荡。的心，任你安躺。哇，太 sweet 了吧！这句歌词太 sweet 了 ，sweet 到不行。辗转几多岁，记得我的心任你安躺。我有睇啊，有睇 One Promise cover， 我有买 Mira 嘅专辑，跟住叫我哥帮我买，哈哈哈。
辗转反侧，将爱活埋，要把你印象减退，重提旧人吗？我却开心得大恐惧，年月是流水，我也相识一个成长伴侣。陈红或许是对着面形容貌，也似你小许，我再没勇气向你讲旧事，没有勇气相爱另一次，为你将睡眠忘记，通宵倾谈，但已经顿成往事，还是记起无道理的对骂，是年纪小的不知。不会唱了，记得啊，不来，你的脖子，几小的脖子，回头看，这一个男孩子，我怕面对你说到生活时，后悔过往的幼稚争议，茉莉的动人时节，喧哗欢腾，但已经并无意义。闲话到此，遗憾到此极，闲话到此，遗憾到此，结论是回忆终要到此。哦，只得我怀念，多么讽刺，再好好过日子。不合唱，主席呢首歌唔易唱噶，系呀呀唔易唱噶，这首歌超好听，我超喜欢。然后是每年圣诞节好像也是会听到有人在街上唱这首歌，还有的就是很多。我希望就是如果在香港的朋友在街上看到可能有人在唱《孤独的对岸》这首歌，可以录给我看，我超想听。有吗？这广东话的歌。转吧转吧，七彩霓虹灯，哈，超好听的。啊，我刚刚在找什么忘记啊？我想滑 IG， 我想滑 IG。对，孤单的歌令我失神。Super moment 会不会有人唱 super moment？ 我不知道。Good night, sir. Good morning, sir. 浩一，谢谢你的仙女棒。I love you better when I'm with you.垃圾车来了啊 ！Neverlucky， 我最近听到这首歌，我超喜欢的。我那天的前一天听过这首歌之后，我前一天听了这首歌之后，你就发了这首歌，我超喜欢。它什么？我那天唱什么歌啊？什么？咩咩结束啲乜嘢？咩懵懂？咩训练？唔记得咗咩歌啊？这什么歌？什么歌？什么歌？这什么歌啦？等一下。孤单抹去，烦恼不见。这什么歌啊？这 Z Z 什么 Baby？ 忘记笑吗？不是不是。啊，唱歌。谢谢浩宇的肩膀。又到了，今天不用了。special 给爱丽丝深夜告别练习，对，
深夜告别练习，这首歌超好听，我听过哇，我就是一听到他的前奏说哇哦这样，因为是我的电视随机播放这个 YouTube 这首歌，对，然后我看一下，等一下，我刚刚忘记，刚刚是有人在说什么，忘记。孤单的歌令我失神。六宫死了，旋律超棒，这首歌。我先划个手机。坚持饮水。在雨路上游荡，来来回回用最快速度在流浪，无求无由地往返，栖身漆黑里跌撞。然而谁在某天雨路上回望，无从忘怀是眼睛闪耀着如浪，无痕无尘的心脏掀起这一世向往。踏进长路百次，只想碰面，穿梭于街道上，又是历练。你会否在前与后差一刹便擦肩？或道上倾侧倒退又转身，我与你一刻似是无限近，错过若于此刻，终于都这样陌生。最最遗忘纷争于抱憾中觅寻，这女生好正，超正。仍遇上划过冷天踏入炎夏，糊糊涂涂就快要将旧梦迎来奇情遇上他，胆敢展开了对话。赶快去看，同途同行就这么踩着梦，闲话说到渴了就对分一支水，渴吗？迷迷蒙蒙的笑骂，搞不清这半晚真假，却已经开花。滑到上倾侧倒退又转身。这个男主角我觉得跟 Netflix 应该有像吧，这首歌叫做深夜告别恋，我等一下分享到我的限动。随随为我分争于马路间共行，但然后你却又转身，你要走自由，凭余力争，没有人探索向前走。
永遠盡著情真將心愛在主宰，將一面打得開，豁身放開，要出走，放棄的灑脱未夠，嚇怕了我也再無藉口，再進走，現在好緊要望透，望透，寧願多啲的自由，張開堅極可會刺痛雙手。我觉得你们粉丝之间当然是可以交流，可是我觉得不要，就是不要像那种上对下的那种，我觉得你应该怎样，我觉得应该怎样，我觉得不要这样，对，不然太过就有点怪怪的，你懂吗？没有人是这样。要出走，让你珍惜，有没有？没有，仍假设天地自由，张开荆棘，毛笔字。我在看毛笔字。没有，我真怕有一些粉丝真的是塑胶群，我知道很多就是有这种粉丝，所以我不喜欢这种。我也不喜欢粉丝对我说教，我超讨厌的，就是到底是把我当什么，就是为什么要对我说教，我就很讨厌这种，也不要对其他的成员们说教，我真的非常非常讨厌说教。所以我希望就是大家和平相处，不要谁对谁说教这样子。对，春联字体好像不错哦。可是其实国树也蛮喜欢对成员说教，我自己觉得啦，对，可能你觉得不是，可是除了我以外，其实蛮多成员觉得，所以我来打香港首支美少女。在线转换。如梦偶像是我开了口，这种字体好像不错，先存起来。这帮思想惯性复制，我传起来，我把那个字传起来。香港首支美少女，我应该毛不止。怪那一位安徒生，故事编写得太动人啊！不肯相信天公不怜悯，要在中正做人。嗯，好像都不够好看，不够那个，就是毛笔字都不够转的感觉。
太简单。当你随这崩溃的火山沙砾里围住了未染污之力，当你随这倾侧的教堂这美丽巨塔啊，我有朋友会写毛笔字军歌。OK, sorry. Oh my god. 嚇死。Loving you is so easy.Thank you.
要怎么输入去啊？要扫描到那个。Another verse about how you got me feeling it. I'm feeling very many different types of ways. I just gotta say, I just wanna see you every second of every day. If that's okay, then let me know. Yes, I got a flow that can make us go. 我下线，直播结束之后不要对我说教，不然我会直接被封锁。哈哈哈。怎么会这样子？印在这。可是要颜色啊。用什么颜啊？不是黑白，这是白色。因为我的字好丑。可是我还没有想到要怎么，不能用彩虹色，因为彩虹色不是我的应援色。OK， 然后我谂紧，除咗咁样即系我唔想直接喺呢度咁样咯，即系如果直接在这里到这里，香港手指美少女真好无聊哎，所以我在想说要不要这样，然后到就是旁边加一些什么，还是我要写横的，我不知道哎，我再写横的看看。My sugar honey， 对，我也觉得手写的比较好。横的还是直的？这一件啊，等我。
会不会有点吵？有点吵吧。一个字这样子剪进去嘛，因为我觉得横的写的比较好看。这样，我想到了。一个这样正方形，然后香港街道很多霓虹灯的这样，什么的背景，然后这字在中间，我知道了，我知道，就是那个，我打一下香港街道的那个照片给大家，先给大家看，然后那个街道后面就是偏暗的，就是有点隐隐约约的那种感觉，然后就是霓虹灯的香港手指美少女这样子，这样都是我自己手写的字，这样我用直的，我用直的。对，我懂。But you don't need to be another. We are golden for this freedom. When you're such a good to everything, we are golden for our childhood. We just want to play with you. 어디로가는거야范围真不错。香港招牌。就那种从上到下拍下去的那种感觉。我知道，懂我。有人累奔斗。开玩笑，他在 low 的。
那个港写得好漂亮。这又能付出字的部分。We just want to play with you.因为这个字体，就是我这个字写的比较好看。好了，决定好了。
哥有给过我那个没有版权的网页，然后他现在跟我说没有，我又雷我，我哥在雷我。
用的绳子，可是我没有，用到，买了，可是没有。杨波，杨的直播，我去尿尿了。
买了一个很棒的东西，虽然现在就只有我声音，可希望你们不要介意，因为我还没有拿好我豆子。然后我等一下跟你们分享，我先拿茶。还是可以吃的吧，是吗？哎呀 ，Hello 大家，我刚有豆腐吃，结冰豆腐，哎呦，太大了，好，结冰豆腐。分享一个很开心的豆腐的东西。哎，我今天跟佳丽还有跟小琴逛街，然后我们逛街的时候，我想说，对，这是我想说，这算一次我跟佳丽去吃东西。然后我就说，哎，我们去哪一家吃这样子？然后我就说到那家店的时候，我就说，哎，我们上一次是去那个中山的新义。然后他说啊，新义？我说啊，不是，中山的松烟。然后他说啊，什么？我说不是。然后家里就说是成品嘛。我说对，中山的成品，对，没错。然后他说又松烟又新义什么啦，是成品啊，好不好？我说对，这白痴耶，我加这个酱超好吃的豆腐，真的很白痴，你懂吗？我真的是很好笑。然后他说哇，你很呛哦。他说对啊，其实小林很呛。我说对啊，还对，豆腐人。对，全部都被我讲完了。我刚刚用热水冲过，应该不会太豆腐。买了口红耶，你看超可爱，我最喜欢这个 Paul and Joe 的东西，我超开心的。我好痛哦，我死了哦。然后它这个壳还有一个口红，我是205号，超可爱的哦。装进去了，那这个，没有味道，没有味道，这是我的眼神，哈，好幸福哦。好，然后是多了两个色，超棒的。泡研究的东西都好棒，可是它很就比较贵一点，对。还没开呀，新买的，今天买的。我要看运动会影片，看看有什么。
好像差点要走出去。其實我在條片裏面不是很肥咯，即是我其實也不是很肥，還有人肥過我，真的覺得很開心。
叫叠罗汉。起来耶！我觉得我是那种不用太大动作，大家已经可以看到我的感觉。对，我动作可以不用太多，就是我开心就好。你们要踩跑步啊？啊呜！抢劫差点撑不住，太赞了啦！都撑住了，很开心啊！有拍到啊，你们要看哦，你们要去看，赶快去看。你望着不看前面，笑死耶，还拍什么？想要找 SS Carol， 就是我们四个人要站在一起，可是我们整场运动会都没有站在一起。然后这次结束之后，小晴不是拍了那个影片吗？你们可以去看看。然后我就说，哎，对啊，我们 SS Carol 都没有站在一起啊，人家 Meaningful 都已经站在一起了，你看我们看，你看人家多好，人家是团结，四个人一条心，我们四个在干嘛？哎呀，吼，气死我了！我有千里梦船，我千里梦船手手千千，我这么大，我们刚刚叠罗汉他们怎么没有反应？他说有啊有啊有，哦，是吗？的。他说你为什么在还在找？迷你波，迷你波在哪？迷你波在哪呢？嗯。可爱仔。下播了，再一次这首伴奏歌，大师太忙了，因为他要赶人回去，而且他就是比较需要主持什么的。我买那个很方便的剪刀，这样。And all my friends, they tell me they see you're planning to get on. So now I can't stop thinking about you. I figured out all the clues. So now, baby, take my hand. I want you to be my husband, 'cause you're my Iron Man.Take a chance.
贤仔，第六名是圆滚滚，谢谢圆滚滚。第五名是小勋，谢谢小勋。第四名是周，谢谢周。第三名是叶儿，谢谢叶儿。第二名是 Andy Junior， 谢谢 Andy。还有第一名是永成，谢谢永成。然后我觉得，因为我已经决定好我的合照会的衣服，如果就是大家来的话，希望大家就是如果我那个衣服可以到货的话，我就希望大家可以穿正式一点来，对，对对对，就是可能衬衫什么的会比较好，不要穿 T 恤这样子。这 T 恤的话也是可以，可是也要加一个外套这样子。对，对对对，毕竟是第一次的合照会嘛，所以就希望大家可以就是跟我一起拍好看的照片，对。就这样，希望大家会开心。然后，就是像五一穿的那么好看就好了。哎好，然后我先征求我朋友给我的照片，之后我再慢慢设计我的衣服。我是觉得，其实男生穿那种短袖衬衫，然后打一个小领结，然后一个吊带裤子，这是我觉得，比较俏皮一点的感觉，就很可爱啊，就超可爱的。可是只限于弟弟，弟弟穿很可爱。可是如果大的话，就希望大家可以穿一下，比如说衬衫什么的，就比较有正式一点的感觉。就刚刚卡了，拍谁？然后就希望大家可以稍好看一点咯，然后帮我按爆那个 AKB Fun Team TP IG 的赞可以吗？1217耶，要求好，要给我按爆我赞，好不 No spoilers please。好，那我关播咯，我要关咯。大家拜拜，拜拜。可以帮我按吗？谢谢大家，帮我按爆好不好？好不？拜拜 ，Johnny， 谢谢你们陪我，拜拜晚熊，拜拜然哥，拜拜阿龟，拜拜圆滚滚，晚安，大家。